来，你试试合不合适？合适。哎，你看，咱跟村里签这合同写的清清楚楚，50年期限，这还不到10年呢，凭啥说变就变？咱跟冠才签的合同也是30年的期限，这事咱占理，村里不能随便征咱家地。你今天去怎么跟他们说的吗？也没说啥，就跟船家吵了一通，也没个结果。咱俩今天把这个合同好好捋一捋，明天你去找书记和主任说说，船家不讲理，他们不能不讲理吧？还是你去吧，我怕我说不清楚了。你没事儿吧？你看看，你是乙方，你是咱家户主，这事儿得你出头露面。今天船家还拿这话挤兑我呢。哎，咱们家不是不一样吗？咱妈不说了，咱们家你做主，咱们家是女主外，男主内。你瞅你那样子，你就不怕村里人笑话你啊？我怕啥呀？哎，我媳妇儿能干，那说明我有本事啊。这些情况我都清楚啊，你没有把他拿来做什么？哎，书记啊，我们就是还是想把那个地，这还是种菜，而且那个合同上也有这么说，而且，万书记，我们就是不明白，村里有那么多地。为啥非要征我家这块地？你也知道，我公公跟庆来，他们俩就和地亲，没了地都跟没了魂似的。并且我们为了种有机菜，和销售商签订了合同，要定期供应。为此，我们投了一大笔钱，这刚把大棚建好。哎，您当时不是也知道的吗？还挺支持的。是，这情况我都了解啊，你公公我当然更了解了。是吧？当时是说非你们家这块地不可的时候啊，我心里还真是咯噔了一下，可没想到啊，你公公跟庆来呀有觉悟，啊，通情达理，当时就答应了，我就放心了呀。万书记，他们那不是答应，他们那是不敢不答应，他们不举手，怕您不高兴，怕村里面人看笑话，回去之后可难受了，连饭都吃不下。所以我们这次来呢，也是想跟您再商量商量，为啥就不能再另换一块地？媳妇啊，这个事儿啊，我们也确实村委会也商量过，啊，但是按国家的政策，是吧？传统耕地是不能用来建工厂的，而且咱们现在建的宝金品厂的附近，确实是也没有一块完整的地，是吧？只有你们家的这块河滩地，在政策上呢，它属于这个荒地改造。也不犯毛病，这就是巧了，没有难为你们家的意思。虽然咱们两家过去啊有点状况，但我希望你不要多想，啊，这个厂是一定要建的，这块地也一定要用，村里来征用这块地也是有道理的。幸福，你是个明白人，是吧？有句话叫集体利益高于一切，个人服从集体，少数服从多数。你看这个道理你应该懂吧？所以呢，回去做做你公公和家里人的工作，是吧？想种菜嘛，啊，哪儿还不能种啊？啊，这个方面呢，村委会也会积极的帮你们协调。至于这个征地补偿损失的这个部分，由村里出，你地上物的这些损失由集团出，是吧？有了钱了，哪儿不能种啊？是吧？万家庄那么多村民，你可以租用他们的地种嘛，是吧？那片地啊，当年我可没少费心思啊，起早贪黑的干，除草施肥，我是生生把那块地的亩产干得比别人家多收100多斤粮食呢。咱们万家庄啊，有上千户人家，耕地本来就不多，万家庄能人多的是，愣是没有一个人在种庄稼上能超过我呢。
哎，他们嘴上不说，心里没有人不给我竖大拇指的。这你问你妈。哎，可不是嘛。可惜了，那块地没了。就这点本事，喝吧。他吹了几十年了，这现在完了，地没了，没得吹了，我耳朵根子也清净了。你还是不是农民？我是农民，我是农民就得好好种地。我不想当农民，这么多年你没看我弄着孩子们玩命的学习，咱家庆志研究生，秀玉要不是在考场上没发挥好，现在大学都毕业了。最惨的就是庆来，打小让他背在背上，满村子去捡粪去，弄了一身泥，喜欢种地，要不真是个学习的苗子。你这个死老婆子老跟我作对。你要有本事，你住到城里去，别待在这儿。你以为啊？我告诉你，庆志成了亲，生了儿子，我就到那给他看孩子去。我闲了，我去跳广场舞。我买个纱巾，我再，拍张照片，耶，拍完了我就给你挂那儿，气死你个臭老头子！上喝点儿。哎，幸福啊，那万书记还说什么了？准备给咱们赔偿多少呢？地的补偿咱们村里有统一标准，地上物的补偿，说让咱们回来仔细核算一下，报个数给集团，他们研究研究。明天啊，我就去村里找一块合适的地，动作要快。我赶在这个开春前，我就把这个菜给种上，是不是？哥，这要我说啊，村里把钱补了，你也别种地了，你跟我去集团，风吹不到雨打不到的，多好呀！我要能干那个事儿，我早去了，我不是干不来吗？你啥事儿不都得听人吆喝，是不是啊？我又不太会说话，你跟人家上班，你不都得交流吗？说话吗？我干不来呀。他们不种地，那是因为他们懒。我只要勤快点，我不比你在这个厂里挣的少，真的。这个有机蔬菜大棚，如果按你嫂子的设计，我们这个年收入15万，那不是梦想啊，20万有望实现。看你平时不言不语的，啥时候变成这么大心了？我跟幸福算过，你问幸福是不是啊？吃完了吧？厉不厉害？好笑大家，你有没有个当爹那样啊？啊，这孩子还没吃完饭呢，就带他玩上了。你当爹的，你给孩子做一榜样。那他不吃，我白开水往里塞呀。来，爷爷喂啊，来，好孩子，鸡蛋哈，行嘞，鸡蛋，你看我就说没吃饱吧，来鸡蛋。你说你一天怎么就老盯着我不放？我吃饱了，我还要玩呢。这就来，给，你就惯着你啊，给你了。你就好好惯着他啊，对有你受罪的时候。我跟你说话呢，你能不能听听？说，我说我这么大人了啊，你平时能不能给我点面子？你别不分场合的训我，挺大个集团我管挺好的，别人都挺尊敬我的，怎么到你这儿就看我横竖不顺眼呢？一边去吧，那是尊敬你吗？啊，那是因为我面子大，人家尊重的是我。行，你脸大啊，好事都是你的，黑锅全是我的。这是另外一码事儿啊！我对你要求严，我这是对你好，是不是？你别一说你就不对的地方你就不爱听。从小事到大事，那谁，我问你，那个昨天幸福到集团找你去了吗？你怎么对待人家？说什么了都你？你听说什么了呀？他上你那儿告状去了？他说什么了？怎么还给脸不要脸呢？怎么说？当着孩子你是怎么说话呢？好歹你也是集团那么大的领导啊，你得学会跟村民打交道，啊，你得有个方式方法是吧？人家从上级下来检查的干部还讲蹲得下身，沉得下心。你本身就是一个集团的领导，你天天跟这村民们你就穷横，趾高气扬，你怎么能带好这集团啊？我这优点不都随了你了吗？啊，你说你年轻的时候带着你那18罗汉，跟外村人打架打少了，那村里面那些无赖懒汉你也没轻饶过呀。啊，这会儿说起我来了。我当年的是没有办法，现在时代不一样，时代进步了，你还能停留在那个时候吗？再说我现在也觉悟了啊，我这么多优点你看不到，怎么过去那些不好的事你都记着呢？
行啊！我以后多看看啊，我争取看到点你身上的优点。养不教，父之过啊！你也多琢磨琢磨吧。你有这功夫在这给我扯这些，你面壁思过去吧你。我就不该养你，我就。哎，淘淘，哎，你这孩子，慢点，哎，好的，哎，迟前，快，正好，来，我的，把这个那个什么协议看一下，来，福生你的，来，庆来你们家的，啊，棺材，你们家的。都到了是吧？都到了，咱们就坐下开会儿来。这最近啊，咱们万书记一直在忙活这个建厂子的事儿，在集团那边啊。但是咱们这个村里征地的事儿呢，咱也得抓紧。所以说呢，这一块就由我来主持了啊。这个根据咱们国家的政策，还有对你们各家的这个土地的评估，咱们村委啊出台了一个这个方案，现在都在你们手里呢啊，都仔细的看一看。要是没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就签个字。回头呢，让这个会计把款呀直接打给你们。这件事儿呢，咱们就算定下来了啊。太欺负人了！凭啥他们家补20多万，才给我5万多？你喊啥呀？这都是按照国家政策办的事儿啊。这每亩地都是按3年的平均产值，再乘以6，这么计算的才得出来这么一个数据啊，是不是？你就说你家那地，你这些年你养中了吗？不都荒着呢吗？那村里头按每年2季度给你算的，是不是？每亩地按1600块钱，那乘以6是多少啊？6 36，不是9600吗？你们家总共是5亩2，那算下来是49920块钱，最后村里给了他5万块钱，还亏了你了。那凭啥给庆来他们家补20多万？那庆来人家那地种的是啥？人种的是有机蔬菜，人每天都起早贪黑，忙里忙外的，人家指着那块地活呢，是不是？你那地能和人家地比吗？人家那地按照每亩这都是8200块钱算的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家那地上他也种着菜呢。那菜是你种的吗？那不是人家庆来种的吗？我不管，我要求一视同仁。书记呢？我要跟我叔说理。你说啥呀？就你这，你冲你叔嚷嚷2句，你试试，你叔不得踹死你？还找你叔呢？今天把你们叫过来，咱是坐下来商量这事儿，是不是？就这村里出台这方案，你们看看，要有问题有异议提出来，咱好好讲道理，好好说话嘛。别，那胡搅蛮缠的，不讲理。谁胡搅蛮缠了？哎，你瞅瞅，你瞅瞅，你自己瞅瞅啊！我不讲道理啊！你自己瞅瞅，到底谁不讲道理？我们家5亩2，4万9千块钱。春贤他们家，哎，自己看看，5.3亩地5万多块钱，凭啥他王庆来家也是5亩2，就赔20多万啊？这上哪儿说理去啊？我们3家加一块没他1家多。你俩哑巴呀？说几句啊！我没啥意见啊，只要有政策，公平就行嘛。公平个屁，公平！福生，这么说话吗你？走。万家人啊，还不如一个外星。什么世道？棺材咋了？棺材。主任啊，要不您决定好了再通知我们吧，我也先回家了啊。走吧。你们就闹啊！蔡干叔，现在这光是土地的补偿，那我们对大棚的投入和地里的菜该怎么算呢？你看是这个我这儿只是负责这个土地的补偿，这地上物的补偿呢都有集团那边出。但是你们放心。该多少是多少，都是实报实销的。你们投入了多少，根据交给集团发票的总额，这集团那边呢就补偿你们多少啊？哎，你那账算完了就可以报给集团那边。我们这一开始也不知道这事儿啊，就好多东西都没开票。
哦，没票啊？嗯，没票这不好说啊，这，本来这个保健品厂就是合资建设的，到时候一算账，两家一对账，这一点都不能含糊啊！啊，不管怎么说，这个票据都得找齐了呀。哦，行，那我们再回去想想办法。铺设管道人工费4000，搭建大棚4000，材料费26万。当时有些材料为了省钱没有开发票，应该不止这个数。不行，我还得去地里数一数。我跟你一起去吧。不用，你这身子不方便，我去就行了。你再算一算啊。行。这基本情况就这样，方案呢我都给他们了。那庆来倒是没说啥，就是问了问地上物的补偿。我说这一部分呢，这个集团会单独给他另算。春贤呢也还好，就是灌财先闹的，后来这服务生也就跟着瞎起哄了。我看这个问题啊，还是出在这个灌财这儿。后来闹得实在是有点不像话了，我就把你这本家侄子骂了几句。你就该踹他2脚，臭无赖！他就是看着人家庆来家的补偿款眼红。是，这事儿我也是大意了，我应该把他们分头叫过来聊，也就没这事儿了。没有必要，又不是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。再说咱也是按照政策办的，你跟他们单独去聊，弄得互相猜疑，那更有了花瓣了。你就跟他们说，如果再闹，就不按最高的补偿标准了，就按最低线。明天我跟他说。明天不是还要去城里头跑贷款吗？我忘了。行，还有点时间，你叫他过来，我现在跟他说。喂，哎，你好，是金华祥瑞管具厂吗？我们之前在你这儿买了一批农用大棚水管，没有开发票，你能帮我查一下记录，帮我补开一下发票吗？啊，这个事儿得问一下我们财务啊。哦，那你把你们财务电话给我行吗？好，那你记一下吧。嗯，好，说。别瞧了，进来吧。叔，你找我？刚才路上看见你吃的冬枣，上楼之前我都给你洗完了。你小子还真有心思，就是没用到正地方。我那小时候那是身子骨弱，但是不傻呀。你不是不傻，你是太聪明了。我问你，那征地补偿款签字的事儿，你先闹什么呀？叔，凭啥王庆来他们家拿那么多？凭人家勤奋，凭人家用心，人家伺候那块地都是早出晚归。你那么着，你那块地啊，每年要是有个18000的收入，我也按6倍的标准补偿给你。你看看你自己，春天撒把种子，到秋天都见不着你人，打点粮食都不够喂鸟的，你还好意思比啊？那我不是身体不好吗？那集团也给你安排了轻生的工作了，你好好干了吗？迟到早退旷工，你都占全了，你当我不知道啊？我是看你爸的面子上不跟你计较，专门把你找到我办公室来谈这事儿。你当我这地儿谁都能来的？别蹬鼻子上脸啊！我还告诉你，你这块地啊，集团已经按照最高的标准补偿给你了。少废话，赶紧把字签了，别再生事儿。不，你给我再说一遍。我不服，我不签。你哪不服啊？啊？你凭什么不服你？那凭啥他外甥拿的多，我拿的少？有点病，我就不服。你真不服？我告诉你爸，我打死你的狗腿！你服不服？赶紧滚蛋！打我也不服，我就不服！你滚！我就不服！我就不签！赶紧把它签了！我就不签！什么王八蛋！
夏良，那个征地补偿款的事儿我已经跟冠台谈了，他没意见，啊。还有啊，台良，这个都是本乡本土的，能照顾就照顾一下了。啊，他们这3家呢，每家你再给他们拨2万块钱现金。还有那个青来家那个租地款就别让他们退了啊，村里给补上。对你重新再拟个协议，让他们把字签了，这事就算了了啊。我这边现在集团的事太多，村儿就交给你了啊。当时咱家存款17万6，加上我那3万块钱，再加上银行贷款的20万，一共是40万6千。咱们修建大棚，连工带料，再加上买菜种，一共花了是39万6。但是我跟庆来在整理票据的时候，发现只有不到32万，剩下7万多没有票据，可能会说不清楚。多少？7万块啊！幸福，这不让你管家，你怎么管得家啊？爸，我当时不是为了省点钱吗？为了少付点利息，紧打紧算的，我只贷款了20万。但是现在东西涨价快，如果真实打实的买，那40万根本就不够用。我真是为了能省点是点，能便宜点是点。买东西的时候有很多就没有开发票，可是裁量书说地上物补偿需要正规发票才给报销。我们也联系了当时厂家，人家说了，只给打收据或者开白条，正规发票根本就不可能。也不知道能不能跟他们说一下这个情况。没用，集团一切都是正规企划管理，所有制度都一清二楚的，尤其是财务这块。就你懂得多，你就知道了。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我考会计证就是为了进集团财务，就这部分我都学过。你这个死丫头也是瞎折腾，在办公室好好待着有什么不好？非要进那个财会室，你也是瞎折腾，都在这瞎折腾。爸，哎呀呀，你别说扯远了，扯远了，这个补偿的事还没算完呢。啊，对，咱先把这事说清楚。幸福啊，7万多块钱呐，我跟你妈辛辛苦苦的也就攒了这10来万块钱，这一下7万多就没了啊！当初我说什么来着？这事不靠谱，花这么多钱干这事能有个好吗？你还说敢想敢干呢？干啊！现在怎么办？爸，人家幸福不也是为了想多挣钱吗？挣着了吗？挣着了吗？这不就瞎折腾吗？说你，爸，你别着急。我承认，我当时做事的时候确实没有想过后果。我自己捅的娄子，我会自己想办法补上。明天我就去找他们，跟他们说明一下这个情况。我也给我妹打电话了，她也帮我咨询了一下，她说这种情况是可以谈的，只要双方认同，出具协议，是可以作为补偿凭据的。实在不行，我就去找第三方来进行评估。我就是想着，就算是亏，也不会亏那么多。那损失多少，他不也是损失吗？有完没完呢？传家哥，这事儿我们能直接找书记谈吗？老万他是董事长，管不了这么细枝末节的具体事儿。公司的财务部分呢，一直是我负责的。你们就算找到他，还是推到我这儿。行，把咱那票拿出来。这个发票，31万7680。这个收据呢，是后来我们联系厂家后补的，7万多。您看看。7万多啊！菜苗、镰刀，这个农膜。嚯，这还有白条呢。行，我知道了。那回头啊，我让财务把这31万7千多打到你们账上。回头我也弄个协议，你们签一下，这事就算了了。其他的不符合财务规章制度，就算了吧。啊，不是传家哥，你不能这样啊！这我们家投了这么多钱，你到你这儿不算了，那我们家不是亏大发了吗？这个那也不是我让你投的钱啊。再说了，这投资都有风险啊，对吧？
这不是村里要占我们的地吗？要不然也没这样的事情啊。什么叫村里要占你们的地啊？啊，这土地都是国有资产，是吧？再说我们征地，那都是符合国家政策的。不是这样说的，不是。好了，庆来啊，咱们干什么事儿都得有个规矩。就这发票上有多少钱，我给你多少钱。至于其他的，你就别跟我胡搅蛮缠了，好吧？是这样的，小万总，我之前跟书记聊过了，他说了，补偿政策就是投入多少补偿多少，所有的损失就是谁征地谁补偿。我们明明就是投入了39万多，那7万多块钱也是实打实的投入。现在你们说非得开发票才能报销，我们只好补了这个收据。那按照书记说的，那就是该集团补偿。别跟我一口一个书记说，一口一个书记说的，不是你什么意思呀？你现在是拿我爸压我呢吗？我告诉你，书记说他说的是原则，具体这个事儿怎么办怎么操作，那还是我说了算。你们空口白牙的啊，你说7万就7万，那你要说70万呢，我是不是也给你啊？我们就投了7万，我们只要7万。没有，我再跟你俩说一次啊，发票有多少钱，我给你报多少钱，317680，对吧？1分钱都不会少你们的。回头我让财务把钱打给你们，但是除此之外多1分都没有。你们就告诉我这个钱你们要还是不要？这我怎么要啊？我们花了39万多，你现在给我报31万，那剩下的7万多不就白白损失了吗？我咋跟家里交代呀？那要实在不行，咱们就找第三方来评估。那地面上的东西都在那摆着呢，我也不是凭空瞎编乱造的。好，找第三方做评估是吧？好，那咱们之间啊也就没什么可说的了啊。来，收好你们的东西。幸福。喂，幸运，你上次跟我说可以找第三方评估机构对地上物的价值进行评估，那这机构在哪儿找呀？你帮我问问。哦，是，这事儿挺麻烦的。行，我知道了。你说你们怎么能弄成这样呢？我当初就说这事不靠谱吧？你非要弄什么大棚菜？咱们是农民，就好好种地过日子，瞎折腾什么呀？悄悄的吧你啊！庆来，带你媳妇上楼歇着去，啊。爸，妈，歇着去吧啊，慢着点儿。我说你个老头子，你有溜没溜啊？你没看着幸福大着个肚子，那可是怀着你老王家的种。你再说了，孩子们没黑没白，地里村里几头跑，算账谈事儿，他们闲着了吗？啊，钱拿不着，他们高兴可是。你这当爸的，你又帮不上忙，你就会在屋里头叨讨人嫌呢。那赔的都是钱呐！钱有幸福肚子里的孩子要紧啊！来，先喝点热水。来，吃这个，特别好吃，对身体好。是不是跑累了？肚子有没有不舒服？看见爹着急成那样，我心里也不舒服。这事儿都怪我。咱爹就是那个样子的，他一提到钱，他特别爱计较，爱上火。他是冲钱急，不是跟你急，别那么想啊。来，要不我跟那个青芝打个电话问问他？行呀。
哎，哥，怎么了？哎，庆志啊，还是那个征地的事儿。本来呢，现在收的挺好的，但是因为一些那个票据的事情啊，现在有7万块钱收不明白。我们呢也是没有办法了，所以想跟你商量商量。哎呀，我也说不清楚，我让你嫂子跟你说吧。啊。喂，庆志。嫂子，你说。我和你哥租地建蔬菜大棚的事儿，你知道吧？现在我们跟村里因为赔偿的事儿产生了一点纠纷。嫂子，现在农村征地的事情是很复杂的，各地的情况呢也都是不一样的。不过咱家这件事儿啊，还是挺简单的。我个人觉得问题不大。而且现在啊，农村征地在政府有专门的调解部门。我的建议是这样的，我们呢把这件事情呢写得清楚一些，向有关部门反映一下。做一个申诉请求。现在中央呢对3农的问题还是很重视的，原则上呢就是不让农民吃亏。哦，行。但是这事儿我能说清楚，可要是写，我写完往哪儿寄啊？这样，嫂子，你把事情写清楚，我帮你寄。哎。啥意思？就是写情况。小林，停下。万书记，万书记，我这儿等你半天了。你这是堵着我呢？哎，是，我想跟你说点事儿。行。小林，你先回去吧。哎，好。什么事儿啊？你看，这不庆来和幸福去找船家，万书记好，就谈那个补偿的事儿，没谈成。小事啊，要说也怪你们。是，船家这么做也没什么错。是，我知道，主要是我那儿媳妇啊，心太野了，非要搞什么蔬菜基地。我就给庆来说，你就告诉他。刚过门，好好过日子不成啊？他不干他。书记啊，你看这7万块钱，如果真打了水漂，对我这小门小户的人来说，我承受不起啊。我家的情况你也知道，庆来这才刚结婚，庆志还没成家呢，秀玉连个对象都没有。这钱对我来讲，那真的是一笔钱啊。你们是真能给我添麻烦。哎，是净给你添麻烦。行，我再了解一下吧。看看有没有别的办法能解决一下。哎，为这事儿，我那儿媳妇儿没少打电话，也没少找人。听她娘家妹子说，这事儿咱们可以找一个中人来算一算。什么意思啊？还想找个中介评估一下？是这意思。我媳妇真能。她能啥？她就是能不够她。要不是她这瞎折腾，这不净给您添乱了，这是给村里人添麻烦。行，这事儿我也知道了啊。好，想办法吧。好。行了，我走了，我还有事儿呢啊。哎，哪天到家来喝酒？哎，好啊，喝酒。吃着呢。你回这么晚啊？吃饭了没有？问的废话，我要是吃饭了，我这点回来啊。你给他也拿一杯子吧。乖乖的。在公司跟刘工临时又开了个会，把那个基建的日期又具体核实了一下。哎，你那个贷款的事办得怎么样了？我这边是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。你别等到回头我把那个设计的事都办完了，你贷款不到位，贷款一到，我随时能开工。哎呀，贷款的
事儿你交给我吧。那这回保健品厂这事儿呢办得不错啊，提出表扬啊。这喝了多少呀？这还对我提出表扬了？喝美了？少废话。你呀，就是应该对我多放心啊。你像贷款这种事儿，你交给我去办，我一定给你办得漂漂亮亮的。以后你多在家里享清福就行了。我倒是想在家享清福了，但我说你这小子，你为什么干什么事儿哈，非得节外生枝，整出点事端来呢？怎么了？有什么事啊？青台下征地的事啊，你是不是难为人家了？这事儿我占着理呢，别冤枉我啊！占理也不能得理不饶人啊！啊，小门小户的干的事不容易，这票据不全，不就是为了省点钱吗？再说了，这他投这地里的钱，那大眼一看就知道，报损40万不算多，啊！再说老王家也是本分人家，不会胡要的。我承认，我是看他们家那媳妇儿有点不顺眼。啊，我就知道毛病出在这儿了，这回你逮住机会了，整人家是吧？我整他还真犯不上啊。这种事儿我帮他是情分，我不帮他是规矩。本来就是求我的，对吧？还一天到晚跟我趾高气扬的。我想起你当时贴那告示啊，我就气不打一处来。啊，他还跟我说什么？他跟我说他要找人评估一下。评啊，你让他评，认不认在我。看你这个德行，能办成什么大事儿啊？我还指望你能接管万家集团，接我的班，当万家庄的带头人。就这点心胸，你怎么能跟一个普通群众置气呢？我就是想让他知道规矩啊，别自以为是，不知道天高地厚的。可以了，啊，差不多就行了。老王家知道你这个总经理厉害了。今天我回的路上，有德蹲在半道等我的车位，这事跟我聊了半天。陈家，这个面子还是要给的，啊。再说马上就要开工了，啊，贷款一下来，你地挣不下来，这利息一天多少钱啊？这个时候还跟一小媳妇较劲，趁着他公公求我，借帮下驴得了，啊。你看，我就知道，你这个人啊，就是刀子嘴豆腐心啊。他找你给你卖惨，说几句漂亮话，你就惯着他们了。爸妈，这是2笔款的折子，地款是255840，地上物补偿是26万1。这么多钱？咱们还是得重新再找块地儿，重新开始。这钱还得再投进去。哎，那再说吧。哎，我觉得这儿不对哎。地上赔款不是说的是39万吗？你看26万，3926，差了13万呢。这不是咱家地里那管子，还有大棚，一共折了13万。不过这些都还能用，咱们再到别处重新搭建。这部分是我和裁量叔一起核算好的，咱家不亏。哦，这13万还能回来？行，吃吧，都凉了，赶快让那个幸福收好。什么呀？哎，爸，这里面还有人家幸福带来的3万块钱呢。我知道，放我这安全着呢。别忘了啊！哎呀，这段时间呢，你们呢前后忙这事儿，总算有结果了，庆祝一下，喝点酒。那喝点吧。这几把刀啊！哎！啊，来，少喝一点啊。来，为啥给我倒水呀？你怀着孕呢，以水代酒吧。来，来，咱们庆祝一下。好好庆祝一下。辛苦了。其实我们就是跑腿。这次最主要还是因为爸跟万书记说的这事儿起到很大作用。那是啊，想当年，万书记带领村民进山采石，我是第一波跟他去的，这个面子他得给。还有一件事我没说过啊，就是当年有一次啊，是从山里往山外运石头，这一下就跟水滚村的人呢就发生冲突了，眼看就要打起来了，很多人都害怕了。
我走到单堂旁边说：“单堂，打不打？要打的话，你发话，我上，干不干？”这酒还没喝呢，醉了。行了，单堂是你叫的，万书记。不，他那时候就不是书记啊，那时候我们都叫他单堂，你知道吗？就是现在我们坐在一块儿，要去说起当年的事儿，我们叫他单堂，他也得应着。最厉害的时候，也是最辉煌的时候，我们俩走在村子里边，碰见小传家，他要敢不大声喊我一声叔，他爸非踹他一脚不行。那现在传家还喊您叔吗？现在啊，那人是集团的领导。哎呀，现在是喝酒了，现在喝酒，来喝酒吧。来，喝酒。哎呀，今年呢，收益不错，啊，咱们小老百姓呢也好好高兴一回，咱们好好过个肥年，行不行？行，太美了。哎，就是庆志跟他们领导慰问去了，今年回不来。没事儿，这不庆志姐是工作吗？只要咱们一家人平平安安、顺顺利利的就行了。